着月色滑落，我合紧双手放在胸口飞，看见你像夜空的彩虹，看见你像追梦的烟火，我张开了双手请带我走。这边突然停下来了，少将，这边的地面也停止了。嗯，我这边也恢复了平静，突然间停止太奇怪了。小风，阿基里突然撤退了，我正尾随着他呢，他们有什么诡计呢？难道被他们发现了元能中心点？元能中心点，元能中心点是每个星球唯一的能源释放点，每个星球只有一个元能中心点。天龙通过打开元能中心点抽取能源，星球能源耗尽之时，也就是星球灭亡之时，赛坦星就是被他这样毁灭的。呀，真是可恶！我的母星诺拉星也是因此灭亡，我的族人都不在了，而你至少还有闪灵骑士。现在地球就是我们的母星，我们不能失去它，我们一定要打败天龙保护地球。啊，保护，现在的异状难道是星元所被破坏的异象？星元所极地热带雨林远古遗迹其实都是地球的星元所。星元所的作用是锁住元能中心点不断喷涌的能量，同时也为了隐匿元能中心点的方位，一旦星元所被破坏，元能中心点就会被天龙发现。那我们得赶紧去元能中心点了。可是在哪儿呢？裂空焰的召唤地阳晴山。众星神，前往中心点。明白。必须阻止他们。太大，那是能源分裂器。烈焰星神，破坏能源分裂器。好硬的家伙，让我再砍一剑应该就你以为我会让你得逞吗？休想。明姐，该死的家伙，
竟然破坏我的能源分裂器，别想跑，我修好了再来教训你们。快，幻影星神！好呀！上吧，我的飞碟大师。少将，敌人众多，你还是先撤退吧。可恶！我们要比明言先一步接触到元能中心点，快！对，后面。久等了，烈焰星神，幻影星神。闪灵骑士，谢谢你及时相救。烈焰星神，这次由我来守护你。我也不会坐以待毙的。一起并肩作战吧，火炬们。我感觉到中心点的力量是从这里发出来的。我们又回到了一切的开始。林夕，嘿，啊！你小子好啊，把东西藏在这儿。这边的敌人消灭的差不多了。闪灵骑士，要我来解决你。阿基里，别太嚣张了。嚣张，我这是自信。让你查查什么叫做屈辱。午后，我是不会让你过去的，休想。好吧，那我就让你走个痛快。别得意的太早了。施救圣意形态，我才刚开始施劲呢。母后。莉莉安，母后，你怎么会？当你看到这段影像时，我们的母星诺拉星已经不复存在了。我们诺拉王族拥有治愈生命的特殊能力，天龙为此一定要铲除我们。我们将你作为希望的种子送往地球，是为了你能传承我们的意志，将来发芽。成长。没人告诉你我已经很多余吗？战斗全都交给机器人做，看来你也不过如此嘛。就算拼了，我也不会让你过去的。地球由我来守护。果然是只会喊口号的家伙。这家伙好强，我不能倒下，因为我要保护灵星。这是差人的虫子。母后，我们诺拉王族拥有能治愈生命的特殊能力，那我在地球能做些什么呢？母后。莉莉安，我相信你会将希望之光散播出去的。母后，你是希望我去保护我们的宇宙？我们诺拉王族最大的使命正是保卫这个宇宙。莉莉安，你已遵循自己的意志和信念。母后，你一定可以做到的。喂，我说过不会让你过去的，坏蛋！围巾！告诉你吧，地球围巾还有这个用途。
林心，啊啊！疯小子，终于还是让我找到中心点了啊！啊，这是啊不！你没事吧，林心？林心，你怎么样？我没事。我们快回去和大家会合吧。山林骑士，我们要一起坚持住啊！你这是在做什么？我要和你一起并肩作战。王子，你是塞坦星的希望，我绝不能让你白白牺牲。塞坦星已经灭亡了，我也不再是什么王子了。你我是一起战斗的朋友。不，塞坦星就算灭亡了，还可以靠你重建，而你牺牲了，就一切都完了。尽在说些废话，死吧！你，哎，闪灵骑士，还好赶上了。什么？呀！是雷霆星神和古力。没有可能，你们只是运气好而已。雷霆探测，哎，抓到你了！只要预判你的发招动作，我就能准确测算出你的轨迹和实际速度。已经将碍事的家伙都消灭掉了，谢谢你救了我。刚才太险了，幸亏你来得及时。客气什么，我们可是伙伴的。王子，打完这场仗，我就和你一起回去重建塞塔星。嗯，什么？真是令人感动的场面，怎么能少了我呢？林心，你怎么了？整个地球的生命力正在被抽取。快不行了。我终于得到元能中心点的力量了。原来星球的力量是这样的。痛快，很快蓝星就要完蛋了，你们也不复存在。有谁想第一个上路啊？罪该万死，明言！哇！
全能中心点的能量已经释放出来，我仅仅是受到这股力量的辐射就足以毁灭一切，包括你们。各位，我们上。好。好，你们先晾在那里，绝壁魔杖。我也会为这份信念而奋战。闭嘴，让你嘴硬。祥峰，遵循于自己的信念和意志。我明白了。林欣，你怎么了？祥峰，我终于明白我的使命是什么了。希望我的存在就是为了引导这份希望。不，林欣，难道你想林欣？林欣，你们不用哭泣，我将成为更高级的存在。永远的在你们身边，谢谢你们给了我许许多多的快乐时光。林欣，大家现在只是暂时的分别，我们一定会再见面的，一定会。林欣，还有时间煽情，真感人，可惜你们的结局只会是个烂结局。这到底是什么？这不，这是怎么会这样？屏障解开了。不，这不可能！天龙大人，救救我！希望之光永远不灭。我们现在正遭受一场前所未有的浩劫，一场由邪恶外星人掀起的侵略战争。有能力直接对抗他们的，只有我们地球的星魂战士。这是他们是真正的勇士，他们为了保护我们付出太多，牺牲太多，让我们放下往日的成见，放下民族的芥蒂，放下国家的纷争。兄弟姐妹们，为了地球，用双手声援这些保护我们的星魂战士吧。对不起，王子，不能遵守约定了，但你已经完全成长，没有我，你也能重建赛坦星了。永别了，王子。不，山林骑士，不要啊，林
星星。林夕，为什么？新婚战士，我来了。尽管来吧，我们会打败。